像我这样的亲王，一个月才800多两的俸禄，说出去都寒碜。为什么呀？没奶呀，咱舍不得给牛挤奶呀。天底下2条腿的猴子不多，那2条腿的奶牛可有的是。照理说，咱们大清朝的税赋，那就跟海子里的水一样，敞开了流都流不完。哦，咱们多喝了几口，就把它给喝完了。各位打午门底下过的时候，抬脑袋没有？您但凡一抬脑袋，就能看到门楼上有几行琉璃瓦的色儿特别深，那是刚刚换上去。说句不好听的吧，那是给紫禁城打的一块补丁。有意思，接着说。皇上，要是在您的龙袍上打块补丁，您穿着能舒服吗？您肯定不自在。别说您穿着不自在了，我们看着都难受。为什么不能把宫里的琉璃瓦全都给它揭了，一水都换成新的？它还是缺奶呀。想当年大明朝富丽堂皇，把咱们满洲人都当成了乡巴佬。如今咱们好不容易骑到他们头顶上去了，咱可别真成了乡巴佬了，让人家笑话。明朝富丽堂皇不假，可是富丽堂皇的明朝已经完蛋了。别人别多嘴啊，让训亲王把话讲完。完蛋了怎么了？他当然得完蛋。他要是不完蛋，还能轮得着咱们？皇上，您对老百姓施仁政，我没话说；您不想随便砍那些刁民的脑袋，我也没话说。少砍几个就少砍几个吧，还省得累咱自个儿的胳膊呢。可是，您想减免他们的税赋，我觉得不合适。您要把那些税都给免了，那还留那么些脑袋干嘛使啊？留着他们不就是为了让他们给咱们挤奶吃的吗？好，说得好。听君一席言，胜读万卷书，真是让人长见识。下去吧。哎，你们大家还有什么高见，都说吧。今天啊，心里有什么话都说出来，啊！启禀万岁，训亲王所言，臣委实不敢苟同。说到朝者的俸禄，确实不多，可是亲王以下、贝子以上，哪个没有王庄和田亩？自从我大清入关以来，圈地的圈地，蓄奴的蓄奴，我8旗将士得到的还少吗？物产取自百姓，劳力也取自百姓。皇上，这牛瘦的就剩皮包骨头了，那么还能榨出多少油水来呢？万岁圣明，臣窃以为减免赋税恰是时候，否则这牛再壮实，恐怕也要累死了。累死了，就剥他们的皮，吃他们的肉，啃他们的骨头呗。启禀万岁，训亲王所言，臣不敢苟同；然而安郡王所言，臣更不敢苟同。哦，万岁，我大清朝国事已定，却远没有一统天下。当务之急是集中人力和财力，迅速了结大大小小的战乱。税赋既是国力之本，更是兵力之本。税赋充足，我大军才能赢得战争。在将士们浴血奋战的时候，减免税赋，臣以为什么？有釜底抽薪之嫌。训亲王和安郡王以为，税赋仅仅关乎朝廷的俸禄和8旗的享乐。
未免一叶障目，不见泰山；也未免过于草率，近乎井蛙之见了。为了取胜于敌，为了扑灭一切叛乱之火，哪怕是加倍征税，哪怕是竭泽而渔，也在所不惜。竭泽而渔，难以为继，何谈取胜于敌？军费枯竭，刀兵掣肘，不战自败。强征暴敛，民不聊生，只怕旧火未灭，新火又燃，乱局将永无了结之日。只要兵饷充盈，了结乱局指日可待。行了，行了，皇上宽容，准许你们尺短寸长的争论不休，你们也该好自为之。谏言可以，不许咆哮朝廷。哎，叔王，让他们争吧，听着实在有趣。哎，说到哪了？接着说啊。不说了，不想说了。你们不想说，我说。可是我现在不想说。鳌拜，臣在。是时候了，该你了。陕甘和四川秉承万岁的旨意，连续3次减免税赋，每减一次，民众对叛乱的支持就降低1分，残敌溃败一日甚于一日。万岁决策之英明，由此可见一斑。此外，大军所到之处，残敌的官产和豪绅的不义之财，一律充公，悉数转为兵饷。所谓减税之害，也就微乎其微了。都听见了吗？朕取信于民，要害在哪儿？大家应该明白了吧？你接着说。胜败乃兵家常事，然而细究起来，满洲八旗则败多胜少，而汉军八旗则败少胜多。平西王吴三桂所部尤为英勇善战，不论对手是李自成和张献忠的余部，还是残明小朝廷的乌合之众，此人都能所向披靡，战无不胜。此间奥妙，耐人寻味。近年来，皇上屡次把汉军作为主力，派往前线，如今已坐收神奇之效，圣上英明。倘若无此，你不用说了，下去吧。剩下的留给朕来说吧。咱们从朕的减税之策谈到朕的派兵谋略，正好引出今天要议的第2件事。许多人，包括满八旗在京的武官，还有宗室里一门心思要建功立业的少壮，上折子的上折子，发牢骚的发牢骚，都说要带兵杀到前线去。朕没答应，一个也没答应。为什么不答应？因为你们是满洲人，你们在江南攻城略地，将会招致汉人10倍的仇恨和100倍的反抗。朕知道，英雄无用武之地，让你们倍感凄凉。可有什么办法？朕不想让你的双手都沾上汉人的血，因为汉人的血太粘稠，沾上了，朕怕你们永世都洗刷不尽。
不管你们有多少雄心壮志，都暂且给我收起来。如果还是倍感凄凉，那就凄凉下去。我大清朝求的是万世安邦。要是哪位打算成匹夫之勇，图一时之快，朕没法成全他。要怪，就怪自己生不逢时吧。依照八旗军的老规矩，兵饷钱粮大部来自于战场。一旦攻占富庶之地，便会名利双收。如果哪位打的是这个算盘，就无需把朕挂在嘴上，口口声声说为了朝廷不惜赴汤蹈火，朕听着恶心。陈明夏，臣在。别人说的说了，吵的吵了，你有何高见？你是内阁大学士，学识渊博，朝廷上的事情免不了混沌不清，匹夫们看不准，你也看不准。朕就不信你没有自己的是非。启禀皇上，皇上的是非便是臣的是非。臣住嘴！你是在明朝做过官的，对着崇祯，你也是这么说的吗？投降了李自成，跪在闯贼面前，你也是这么说的吗？臣知罪。当朝所议所征，事事关乎我大清朝的命运，你们身为朝臣，怎么都闭口不言了呢？嗯？傅一坚，臣在。你也是内阁大学士，除了抄抄写写，你还会干什么？臣除了抄抄写写，还会写写抄抄。汉军的武将在前方做出了表率，你们这些文人就说不出有血性的话来。臣并非血性之人，何来血性之话？想当初，朕打算退婚的时候，你们这帮汉大臣们何其慷慨激昂，高论不绝。哼，朕惩治了你们，还革了公底资的职。没想到，你们这么快就变乖了，一个个都成哑巴了。啊？朕要说说今日早朝的第3件事儿，朕就不信你们这些哑巴开不了口。这件事说出来，不是让你们议的，是让你们听的。自大婚以来，朕度日如年，身心交瘁。不是1天2天了，君后不协，尽人皆知。想必你们早有耳闻了。朕不想再过这种日子了。陈陛下，臣在。朕的是非，便是你的是非，对吗？傅一坚，臣在。你除了抄抄写写，还会写写抄抄，对吗？皇上，两位听旨。臣在。二位是朝廷的才俊，朕不想埋没了你们，命你们用最华丽的文采、最酣畅的笔墨，代朕拟一份
废后诏书。即日颁布天下。你们的脸都怎么了？你们的脸只配得4个字：如丧考妣。不用议了，听着就行。诏书你就之后，着安郡王代镇审阅，务必尽心竭力。叔啊，皇上开玩笑的吧？我的姐姐耶！您这是怎么了？跟丢了魂儿似的。丢了魂儿了，没错，大清朝丢了魂儿了，天都快塌了。你胡说些什么呀？胡说！我要是胡说呀，我是您的孙子，您呐，赶紧给慈宁宫递上话去。皇上出事儿了。顶着太阳打了个大霹雷，皇上他要废后了。您说什么？大殿那边全都炸了窝了，有一个算一个，全懵了。您呐，赶紧把话递上去，皇上他要把皇后给废了。等等，您掂量着吐口，别让太后听了也懵了。得，我给赶紧走了啊！就这么着。吴公公啊！哎呦，行啊！吴公公，吴公公，行了，吴良府，到底怎么回事？你说清楚再走啊！哎呦，我管您叫亲姐姐了。您呀，也不瞧瞧这是什么事儿，我能说清楚吗？啊！我嘴里就一个舌头，您再往我嘴里啊塞8个舌头，我也说不清楚啊。您听清楚了啊，皇上啊要去猎场，立马就走，您明白了？哎呦，您要是觉着皇上有意躲着谁，您就自个儿琢磨去。哎呦，我说不清楚了，我得走了。哎，您别忘了告诉太后，是我给慈宁宫递的话。您千万别让皇上啊知道是我。我不说了，啊，我走了啊。护军来不及倾倒，鲁部和仪仗也来不及准备。有马就够了。皇上，咱们先到西边绕一下吧。皇上，奴才求您了，咱们先让慈宁宫绕一下吧。绕什么绕？少废话，都给我直着往南走，我要去猎场。哎呦，出了宫可就是2重天呐，哪哪都是饥民，哪哪都是疯子。我看谁敢吃了我，谁敢！这。侄
走不行，那就绕去玄武门。这。皇上，小兔崽子，混账，滚！你要是进了家，我要你的命！奴才该死，奴才光顾着看纸上的字儿了，没看着脚底下。滚一边去，快！等等，有点模样，你写的？哎，奴才会写几个字儿。可您就是把绳子放在奴才脖子上，您就是勒死我，我也写不了这么好啊！皇上，您看这字儿写的，它多顺溜，多匀乎啊！哎，这笔好字儿，它出在永和宫啊，这是锦贵人写的呀。每天呀，不到5更就起来练字儿。您看看，哎呦，那蜡烛把头发燎了。自个儿都不知道，那墨弄在手上都洗不掉了，那手指头上都磨出茧子来了。哼，这叫字儿吗？蜘蛛爬的一样。吴良辅，奴才在。把那东西给我捡回来。把那些烂字儿给我捡回来。这。手指都磨脚。小兔崽子，你行啊，越来越有出息了。好，你等着。金贵人，你的字儿我给皇上看了，皇上拿走了。金贵人，金贵人。安郡，安郡王乐乐恭请上安。你不来，圣安；你来了，圣何以安？你到底想干嘛？微臣有要事禀报，恭请皇上敕令他人回避。你们都散了吧。皇上，都散开。两口子过不下去了，只有这一个办法。堂兄，常人都可以休妻，我为什么不能？您不能啊，皇上。常人休妻是私事，您要废后则是国事。如此贸然的提出来，文武百官措手不及，难以接受还在其次。倘若举国皆知，百姓们会怎么想？哎，我就不信，我换个女人他们会受不了，换个朝代，换皇帝他们都受得了，他们还有什么受不了？皇上，您要是真的急着换女人，有人就真的要急着换皇帝来。夸大其词，你夸大其词！皇上，您以为不会吗？废后诏书一下，顺民们会惶惶不可终日，而刁民则会蠢蠢欲动。还有敌人呢，他们会怎么想？一旦君后分离，各路敌人会弹冠相庆，求之不得。他们会借机造谣生事，而掀起轩然大波，种种不利后果。皇上，难道您就毫无顾忌吗？危言耸听。如此重大的事情，您为什么不跟太后商议一下？
你说什么？皇上，我是说，事关重大，您不能不跟太后商议。凭什么？我自己的事情，我凭什么要跟别人商量？凭什么？你们可怜百姓惶惶不可终日，我早就惶惶不可终日了。谁可怜我？皇上，怕有人幸灾乐祸，怕有人听了高兴。你们怕别人高兴，就打算让我一辈子都不高兴。我年年月月日日不高兴，我给刁民陪绑，给敌人当了垫背的，你们就高兴了是不是？啊？他们爱高兴不高兴，不管是谁，不管是谁，高兴也罢，不高兴也罢，我要废后，我要废后！啊！皇上，君后不协，让你心有所伤，微臣早已知道。可是，我早就跟你说过，能做主，便自己做主。说说而已，我做得了自己的主吗？爱新觉罗府里，并非不孝之人。为了尽孝，多少不愿做的事情做了。哭的时候，脑袋上永远挂着一张笑脸。是皇上又能怎么样？我害怕天黑，天一黑，空荡荡的乾清宫里就剩我一个人。真龙天子合着眼泪，看那些长在心里的苦果子，还想让我演什么？我什么都演下去。皇上，未能体味，更没有分担你心中如此的苦楚，微臣无地自容。恳请皇上恕我失言吧。堂兄，我不怪你。皇上，无论如何，你要保重身体才是。我不怪你，不怪你们。事情到了这一步，我谁都不管。这是我的命，皇上，命中注定，谁也怨不了。要怨，就怨我自己吧。
的像不像啊？到现在也没站在跟前好好看眼皇上，指不定画的像谁呢。让您照着安郡王的样子画吧，您就是不听。你看看，越画越难看了。那也没你难看。小姐贝勒也回来了。您回来了。啊，老爷，奴才给您沏茶去。站住！扔出去！把他们都给我扔出去！为什么？我受不了这个小人，我受不了他！求求你，你不能这样，你放下！这些都是圣物，你想要干什么？毁的就是圣物！闪开！皇上的恩赐，我和荣妞每天都用净水清洗它们。你们不问青红皂白酒，我云珠不明白，您为什么要这样？您想干什么？您到底想干什么？我再也不想看见他们。圣物有你一份儿，也有我一份儿。地上的已经碎了，就把这剩下的留给我吧。既然您如此厌恶，就请您不要再碰它们了。给我。那已经给你了，这是我的。求求你，给我！我给你，给！姐姐，您就放宽心吧，事情已经闹成这个样子了，他再坏还能坏到哪儿去啊？您可千万别被他吓着，他要是真想死，不会是这个样子。依着你，他该是怎么个样子？那根杆啊，比手指头粗不了多少，挂个铜锣上去都能把它压断了。这100多斤要是挂上去，您说
他是想死的人吗？依你的意思，他应该把自己吊到门框上就对了，是吗？换了我，真是不想活了的话，怎么也得找个房梁把自己挂上去呀。死了还想拔高？呵，高是高了，谁给你扶梯子呀？我还有谁呀？您呢？哎呀，笑了，哎呀，总算是笑了。哎呀，您呐，快点笑出来吧！瞧把您给愁的，眼窝都深了。哎呦，连这头发都干巴巴的，谁看了心里都堵得慌啊！姐姐呀，您可是经过大世面的人呐。从科尔沁的大草甸子，到满洲的皇宫，从关外到关里，您什么没见过呀？您什么时候犯过愁啊？姐姐，天塌下来了，您都不眨眼睛；大水淹到鼻子，您都不吭声。您可是女中豪杰。你说的这是谁呀？他还是人吗？姐姐，妹妹的意思，您还不明白呀？哼，多好的意思，你得说出来。你不说出来，那谁能明白呢？其实也没什么。我只是觉得，这上吊的人本来是想吓唬皇上的。怎么就把您给吓着了呢？郑亲王到了。我胆子小，不吓着我，吓着谁呀？让他进来吧。咱们好不容易熬到这一步，你但凡有一个三长两短的，娘怕是真的活不成了。娘，孩儿不是好好的吗？娘知道你是有福之人，老天爷在保佑你呢。有您保佑着，便是孩儿最大的福气了。来，娘。腊月啊，照理呀，娘啊，不该问。可是，娘忍不住，还是想问：坤宁宫是不是出事儿了？没有啊，没有。出什么事儿了？中宫两脚离地，把自个儿给吊起来了。你难道不知道？别瞎说，你别瞎说。您怎么知道的？他们自觉着紫禁城的墙头比云彩还高，里边打个雷，外边都听不着。其实呢，这小风一吹呀，什么味儿能捂得住啊？谁是臭嘴，谁是臭脚丫，谁是臭嘎吱窝，站在8里地以外呀，全熏着了。娘，腊月儿，你给娘交个底，皇上是不是要废了的？你说什么呀？皇上扔2句气话，你也当真？皇上是小孩子脾气，说说罢了。中宫的父亲是皇上的亲舅舅，哪能说废就废了？我才不信呢！如果不是要废他，他能以死相拼？他就是那种人，他跟皇上怄了气啊，就自己折腾自己。多冷的天呀，他敢光着身子躺在砖地上，他敢光着脚跑到玄武门去。我可什么都没说。照这么说，他简直就是疯了。娘，就算现在不废，迟早也得废了。来月，
你是皇上小孩子气儿，你可不能跟着小孩子气儿。啊？你舅舅说的对，开在你前面的花儿谢了，该你这个花骨朵露脸了。你可得给我打起精神来，听见没有？皇上的水已经泼出去一半了，他要是想收手，你可别眼睁睁地看着，你赶紧插一条胳膊进去咒他一下，全咒出去，一滴也别留下。盆子倒空了，你的地儿也就腾出来了。你听明白了没有啊？啊！议政王大臣会议经久论辩，辩到昨夜子时方休。反对废后者10之8九，人心向背，一目了然。就是赞同皇上的人，也举棋不定。对此事的后果，无不担忧彷徨。哎呦，有什么好担忧的？废后，再废她也是个皇后，又不是废了皇上，担什么心呢？不觉着多余吗？叔王，您的意思呢？首页便有毕王的名字。索尼丧母，居家丁忧这么些日子，不是不问政事了吗？怎么，也在这谏言簿上画上了道道了？八成是亲娘又死了一回。并非戏言之事，勿用戏言。一个个急慌慌的，这满朝的大男人都得了什么病了？当今皇上一言九鼎，上顶着天，下戳着地。他想随了自己的心，让中宫挪挪地方，碍着谁了？真依了咱们皇上的心愿，我就不信太和殿那把龙椅能散了架不成？哟，太后，您就让我说句不好听的话。说你的，我一直竖着耳朵听着呢。好话赖话，就这么几句，还是听听叔王的吧。给叔王倒茶。这事情已经开了头，早晚也得有个了结。从山顶上滚一块大石头下来，你想拦他，怕没那么容易。你就是打算拦他，他说不定还找你呢。其实砸了谁都不合适。要是真砸着了谁，他得自己认倒霉。砸着我，我认，我也认。哼，就是能拐上7、8个弯儿，也砸不到你呀。叔王，您听见了吧？太后都想开了，您还有什么放不下的？您就闪开点儿，让那大石头一马平川的往下滚吧，滚到哪儿是哪儿，迟早他得找个舒坦的地方停下来呀。您又何必硬着头皮往上撞呢？叔王，您说怎么着吧？圣上亲政以来，朝上朝下言行一丝不苟，每逢大事要事，越是急迫险峻，越能陷入果断和英明。毕王身为辅政，历历在目，为我大清有这样的英主，深感欣慰和钦服。然而，兴许是年少气旺之故，每每小事私事，首尾失顾，举措无大。仓皇废后，就是最典型的一例。毕王反对废后，是怕皇上因小误大，在芝麻粒儿上摔个大跟头。一旦跌倒，那就不是什么坚硬的石头往山下滚，是皇上的血肉之躯在滚。
伤了他的身心。那大清朝来日的伤痛，还躲得了吗？若皇上固执己见，别人多言无益，您是最后一道关口，一切只能由太后您来定夺。说了半天，你还是没有告诉我应该怎么办。你刚才说什么来着？你说你想告诉我那句不好听的话，你说吧。哎呦，我给忘了。我知道你想说什么。说什么？我也给忘了。哎呦，那您要是什么时候想起来了，您可得告诉我。好。叔王信得过我，我就站在山腰上试试，看看是我能摁得住他呢，还是让他从我身上碾过去。妹妹，就等着给姐姐收尸吧。哎呦，您嚼什么呢？皇上，您是先到后边去，还是先到西边去？你们就不能让我歇会儿？出去！你们都出去！出去！这……大石头朝山下滚，让您看着心疼了。您是高兴坏了，心口才那么疼的吧？中宫的大炕已经凉了，正等着您的外甥孙女儿拿热屁股去捂呢。告辞，太妃珍重。竟然睡着了，请额娘宽恕孩儿。别说了，快睡吧。猎场的风太硬，看你脸都起皮儿了。额娘，他没事吧？没事儿，真的没事儿。纱杆坠断了，膝盖在脚踏上磕了一下，
没事儿。额娘，他到底想干什么？知道自己没有退路了，所以就急了。我不想把事情弄成这样，我没有任何恶意，我只是……不说这些，额娘没有怪你。我不想逼他，我不想让他死，府里不说这些了，好吗？额娘，从猎场回来的路上，孩儿只有一个念头：既然决心已定，事情又无法转圜，与其让别人去死，不如自己死了算了。不中用的是我，与他无关。府里，你胡说什么呀？额娘不许你胡说。娘，你是额娘的好孩子，不中用的是额娘。额娘不怪你，额娘是自作自受。额娘做错了2件事，2件大事。当年你想退婚的时候，额娘不该逼你。小时候，额娘处处护着你，时时管着你。额娘不为别的，额娘只希望让你有铁一样的性子。可是到头来，府里额娘害苦了你了。好不容易给自己做了一次主，倒把自己吓成了这个样子。府里是额娘的错，是额娘对不起你，是中公对不起你。你没见着别人的孩子，这回额娘听你的了。娘，笔墨伤感，也难得他们能体味我的心境啊，对吗？快坐吧。堂兄，你怎么不说话？皇上，恕微臣冒昧。太后的意思是，我误会额娘的心意了，无地自容。她答应了？何止是答应了，一言难尽呐。哎，写的不错，我要赏他们。皇上，您今天是好心情，如果要赏的话，那能不能再加1分？把你忘了？当然要加1分。微臣不是那个意思。这篇文章大部分都出自龚鼎孳的手笔。哦。我真佩服这些二臣，琢磨人的心思，能琢磨得这么巧。阻止退婚，让他掉了下去，一转脸，又来赞美废后了。你还不好意思不让人家爬回来？是。民间有个歪对子，皇上想听吗？说说。其实也不算什么歪对子。上联是满朝文武，下联是什么？一群妻妾。横批呢？
御前。果然是个歪对子，拿女人类比官员，哼，岂有此理！早就有古人这么类比了。二臣犹如二婚，归降犹如改嫁。甘苦自知，各自都有各自的宿命罢了。哎，这家伙诗写的自然不错。写这么庄重的文章，却未必……后面几节太啰嗦了，你替我删了。来，这儿，还有这儿。二臣犹如二婚，堂兄。一旦废后，他回到科尔沁，回到家乡，他还会再找吗？他会找个什么样的人呢？娘娘。是皇上来了吗？啊！永和宫花庶子给皇后娘娘请安。大老吴给皇后娘娘请安。皇后娘娘，锦贵人来看您来啦，您看还给您带来了好玩意儿呢。你来干什么？心里一直惦记着，想过来看看，就来了。惦记着？惦记什么？惦记着我死了没有，是不是？我死了，埋了，你还想看什么？你要注意身子，千万要想开一些啊！我早就想开了，我死了愿意谁来谁来。你来吗？啊，你想来吗？娘娘，我这就给你腾地儿，把我拉出去埋了吧，花庶子！啊！娘娘，花庶子，我等啊等啊，等啊等啊，只有你一个人来看我。老大的后宫，只有你一个人还惦记着我。花庶子，我给你腾地儿，我这就给你腾地儿。娘，哎呦，娘娘，您盖上，别凉着我只给你一个人腾地儿，我只给你一个人腾地儿。他们不配，锦人宫那个东西他不配。皇后娘娘，皇后娘娘，您看，这是锦贵人给您写的，在家里练了好些日子，您看多好看呢。给我的，哎，是给您的。我早就不知道这个字是什么意思。亏
来个人教教我吧！快来个人教教我！王爷，前面就是建昌，停下来歇歇吧。走，到前边的驿站换马，不许停下。是。那到建昌，给您找一个医家，看看吧。少啰嗦，快走！哎，不许停下！我吴克善死也要死到京师去。驾！驾！驾！亲王吴克善给皇太后请安。大哥，您这是何苦呢？来，快起来！您都病成了这个样子了，快传赵太医过来吧。已经让人传去了。路上一刻也不敢耽搁呀，马都累死在路上了。到底出了什么事儿了？大哥，咱们到屋里慢慢谈行吗？哎，启程的时候，草甸子上跪满了科尔沁的乡亲们，他们痛哭的声音，您在京师都听见了吧？哎，孩子要是给您丢了脸，您罚我，哎，请皇太后看在博尔济吉特的血脉上。您千万要恕他的罪呀，大哥。哎，来。不，皇上，我坐这儿。您上座。王爷，这都是皇上亲自跟太后打听的，全是您爱吃的，您慢慢用吧。你们都下去吧。这。舅舅，皇上，您的身子好点吗？哎，吃了太医的药，好多了。京师虽然没有家乡寒冷，可一早一晚也有凉意。您务必注意自己的身体。谢皇上惦记。舅舅。我和表妹的事儿，
母后跟您说了吗？说了，说了。事已至此，舅舅不必过于难过。我和表妹日久不歇，彼此已经痛苦不堪了。一旦分手，于人于己，未必不是件好事儿。您要想开一些。皇上，您尽管放心，我想得开。即便分了手，你们还是我的亲人，我永远会善待你们。谢皇上。来，用膳吧。这是太后最喜欢吃的，我也喜欢吃。记得小时候，我领着你额娘，在草甸子上捡柴火、生火，烤羊肉吃。她说香，真香。皇上，科尔沁亲王吴克善替皇后再一次的恳求您。他入宫为后，一直是科尔沁的无上荣耀。纵有万般过失，您尽可责罚，但是，请您不要让他变成废弃之人呐！舅舅，皇上，您胸怀如海，我求您，您就宽恕了他吧。亲王大人，皇上，遗臭之名，我吴克善经受得起，废弃之人也经受得起，可是科尔沁能经受得起吗？皇上？舅舅，来人啊！舅舅，来人啊！怎么数起来就没够了？我心里高兴。别数了，这数不数的都是您的了。哟，我知道他们是谁的，可我就是忍不住高兴。这贪财的人我见得多了，没瞧见过您这样的，两只大眼珠子盯着银票，怎么就跟那嫖客盯着俏娘们似的？哎呦，您的瘾也忒大点了吧？这点您算说着了。除了我这两袖清风啊，我也就剩下这点瘾了。哎呦喂，您那俩袖子里揣的什么玩意儿，谁还不知道啊？您这可是寒碜我。这人呐，他要是好了功名啊，嘿，那两只眼呐，就瞄着那顶戴花翎；他要是好了色呢，哎呦，就跟王年您似的。除了女人身上那点物件啊，他别的可就什么都看不见了。哎呦，我说公公，这可是您寒碜我了。哎呦，奴才可不敢呀，我算什么呀？那些个好东西呀，搁我这儿也没用，我也用不起呀。今儿个呀，我给您说句掏心窝子的话吧，我呀，就是您爱新觉罗家的一条狗，往后啊，指不定死在哪个烂死岗子上呢。眼下不敛吧点银子，再没了这点瘾，万一将来我要想找条狗使唤使唤，哪个畜生肯上我这儿来呀？这，您要是养一条狗的话，这狗得狗成什么德行啊？哟，那
就像我这点德行，再加上我这点瘾，不就齐了？哎呦喂，您千万别丢了这点瘾。只要您见了银子眼珠子发直，就没有咱们干不成的事儿。啊！咱俩的零碎也说完了，说点人家惦记的正经事儿吧。这废后的戏演到这会儿，看不见翻跟头的角儿，光让听些个锣鼓点子，这宫里头还有准谱吗？上一出戏演完喽，可不就剩下锣鼓点儿了吗？您的意思是，等着看下一出啊？下出？谁去那新角儿啊？景仁宫有戏吗？奴才知道谁最惦记这个事儿，麻烦王爷传话。景仁宫成得了成不了角儿，得等拉开了幕看。奴才该使的劲儿都使了，管用不管用，那可就另说了。哎，有得意的就有倒霉的。不过甭管谁得了意，王爷您和本奴才是倒不了霉呀。您这话怎么说的？自等立了兴后，中宫的砖瓦就得石头石头啊。真的？到时候永定门外的料场子要是空着，您可别怪我另找他人去。哎，我说公公，您亏得缺了一块，您要是掌全乎了的话，那我们吃什么去啊？哎呦，王爷，奴才告诉您吃什么。三妹，愚兄有2件事求你。你说出来，你说什么我都答应你。怪我教养无方，孩子才落到这个下场。这是天命，这怪不了你。我有眼无珠，最疼爱的就是这个孩子。哎，哪怕他被贬为庶民了，我也愿意把他带回身边，带回科尔沁去。只要我死不了。你想说什么，就说出来。我断难苟活，让他一个人回到科尔沁，到处是冷眼，他怎么自处？让他怎么活呀？妹妹，我求你了，你在后宫给他一碗饭吃吧。你放心吧，只要有我一口饭吃，就一定有孩子一口饭吃。我答应了。咱们博尔济吉特氏和爱新觉罗家族世代联姻，这脉不能断呐。你说，科尔沁到处鲜花，此消彼长。一旦册立兴后，
要答应我，从头答应我。皇后娘娘驾到！过去说话吧。父王，女儿来迟了。皇后娘娘，我给你去父王，他们不让我来看你。是我不想见你。他们对我无情无义，你也对我无情无义。女儿受了欺负，你就不管了？父王，你不能死，父王，我不许你死！父王，给我把嘴闭上！我凭什么把嘴闭上？姑姑，我的亲姑姑，你们把我往死里逼，还要逼死我的父亲，为了欺侮一个你们看不惯的人，您和您的儿子使了多少手段？让我把嘴闭上，除非我死。您逼我死啊？
就上路吧。你心疼的孩子是个好孩子，他不会让你失望的，他对得起你。把眼睛闭紧点，别睁开，放心的走吧。永远不要睁开，别看见你的女儿所做的那些事情。3日之后，辰时3刻，给科尔沁亲王吴克善发丧。西风烈，残阳歇，生与死永相别。来去之间，重重叠叠，云中梦中不见天界。苍茫人生，古来阴晴圆缺，爱过恨过离心，依然不觉。笑声般泪水奔流，年年月月，此生悲喜难决。但愿风雨路上独行也，你如花我如叶，如泣如诉。我是飘零也，此去永相别。来生相逢处，泪难歇。但愿风雨路上独行也，你如花我如叶，如泣如诉。我是飘零也，此去永相别。来生相逢处，你我泪难歇。西风烈，残阳歇，生与死永相别。来去之间，重重叠叠，云中梦中不见天界。苍茫人生，古来阴晴圆缺，爱过恨过离心，依然不觉。笑声般泪水奔流，年年月月，此生悲喜难决。但愿风雨路上独行也，你如花我如叶，如泣如诉。我是飘零也，此去永相别。来生相逢处，泪难歇。但愿风雨路上独行也，你如花我如叶，如泣如诉。我是飘零也，此去永相别。来生相逢处，你我泪难歇。